在这边。啊，对，就亮一点，不要背光就好。对对对。40分要飞起来。等一下。你要先讲，然后再讲。对，好，我先讲，对。等下，好。我讲好，你再进来就好。开始哦。事情发生就是我家气爆这件案件哦，事情发生到现在，家属完全都没有来看自己的小孩子啊，事情真的非常的严重哦。现在将近快5天了，案发现场，而且案发现场其实非常的乱啊，包含那个伤者现在非常的严重，对啊，非常严重，他现在人在加护病房啊，基本上你做父母亲的，你再怎么样，你一定要过来嘛，完全都没有过来啊，我就觉得真的很离谱啊，天下父母亲再怎么样都要顾虑到自己的小孩子吧，对啊，第二点，因为就算他伤势好了，就算这个房客这个伤势好了，他也没有能力去工作了，因为毕竟他也成年了，所以我现在一个头两个大，我也是麻烦呐因为这件事情算是那个医院也有打过来跟我关心呐，医院有打电话过来跟我关心呐，对啊，医院也来过来跟我关心我有去询问警察警察又有询问他家属也没有过来理他，我就觉得实在太离谱了，对所以你看我白手起家的房子就这样子毁了，要赔多少钱啊？隔壁邻居也要赔我这下真的走投无路了我一定没有什么钱了我现在就只能卖玉兰花了就拜托请大家帮忙一下，拜托请大家帮忙一下，我真的已经走投无路了，拜托请大家帮忙一下，我已经走投无路了，拜托请大家帮忙一下因为这件事情还有很多酸民嘲笑我说赤子哥他家气爆了，你懂我意思吗？就是嘲笑我根本就没有你不帮忙我就算了，还看我这么可怜，对啊，还继续嘲笑我觉得太离谱了，台湾没有天理对啊。等一下啦，跟他那新闻我觉得他就是辛辛苦苦卖这个玉兰花说真的，欠长辈都安尼欠100几万安尼为着安尼租客安尼破心来了安尼租人安尼包水电3000块啦，我妈的房子还最便宜的就是包水电有7500到8000，所以他也是破心来的。我看赤子哥这样子，我觉得我也是不忍心所以说这个包名牌包就是说赞助赤子哥，就是寄放到原来我在这一家那个万年百货那边的话就是说这个包卖个几万块就是说多多少少能帮助他赶快把房子修上如果有这些大老板说真的啦，有就是说人可以请他去站台直播就是说1万、2万、3万也好还有说我的法拉利姐的粉丝、赤子哥的粉丝希望说可以100、200甚至500、1000、2000可以多多帮他啦。你说这种天气那么冷，你说卖玉兰的话，1朵30还是2朵？1朵30，2朵50。2朵50啦卖到什么时候这个房子对不对？修缮光是这一些装潢，有的没有的，肯定就要花几十万，要赚到什么时候？对吧？而且他也是，就是有起来就是网络红人我觉得说大家能帮就尽量帮。那我这个就是名牌包，当初是粉丝买给我，就是9成9新，9成9新，粉丝刷卡3万2。那这个包有的粉丝有的那个酸民还说我这个包根本就是 A 货。来让大家看一下，这个有身份证的有没有？这个有那个凭的，来那个拿出来对一下号码，上面有写店家，对一下这个号码有没有？这里有编号的号码，肯定这个不是 A 货，这个是确确实实
我跟粉丝出来一次哦，我们去逛哈，那个就是万元百货，哈，就是买了3万的粉丝刷卡的给我的。那我觉得哈，就是范围那个店家哈寄卖哈，尽量当然店家就是能卖到3万多块，我们就是3万块。我这3万块哦，就是卖一卖哦，那吃屎哥就是3万块，就是赞助他啦。就是帮助他哈度过这个难关啦，也呼吁说法海姐的粉丝、吃子哥的粉丝哦，多多少少有钱的出钱，有力的出力了，不要再酸他了啦。我觉得100、200、500、1000，甚至大老板可能1万、2万、3万哦，可以多多少少帮助他啦，就是积少成多啦，可以赶快把这个房子哦修好了，不能哦很快了就变鬼屋了啦，笑死人了，家钱都弄了去啊啦，拜托拜托，帮忙支持哥一下啦，也是算起来就是哈，我们是搭档，因为我们曾经有在中立开饮料店，所以也不忍心哦看他这样子哦，那么你看一瞬间老了哈，5岁到10岁了，你看脸那么憔悴，对不对？你看婷婷现在你看真的是有起来了，我光是昨天直播，人家就送我1万多颗星星了。对，好，谢谢。好，我要先去卖一种。